最近欢迎来到咱们姐妹会，来吃宵夜。今天呢，八位要来推荐宵夜，可是我要问一下三位来宾哦，你们对他们谁推荐最没有信心？不想吃 Alex， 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俄罗斯，他感觉这么瘦，应该不吃宵夜。规定，阿福会认真吗？总觉得阿福好像不会认真介绍什么东西。我看欧阳山，我比较不放心。真的，因为他看起来是最稳重的，但是我觉得他不像爱吃宵夜的人。是，所以好，让大家一起举板，来看一下你们对谁的推荐最没有信心。最不想，为什么有我在那边呢？我跟因为我刚你不要用我刚刚学你，你就这样。不是，我本来就写了，因为外面看到你带来的草，我只有看到那个头跟那个草。现在都被他已经把到了，偷看了，对对对。问一下 Tim， 你得了两票。怎么办？我得了两张票。对，我是姐姐。对，我扮演是姐姐。没有，我很会吃啊。啊？那你会吃宵夜吗？现在很少，可是不是因为不喜欢，是因为老了胖了，所以不敢。现在承认老了，对不对？好时代，好时代，对。好，但是你选阿福。可是不是不爱，真的很爱。对，我觉得阿福。对，虽然他比我瘦，他可以多吃，可是如果他真的介绍像万峦迪卡，就会觉得很好啊。他又是德国人，但是这个德国人，对啊，我们只能吃猪脚，就这样才正常啊。他很变态的，很爱吃臭豆腐啊。然后上次跟他拍那个夜市的一个影片外景，对。结果有的时候我们真的就是做效果，可是他是真的，哇，臭豆腐好爱好爱，然后一直吃，我站他旁边是炸的那一种吗？对，是炸的。所以你现在还不吃臭豆腐？我吃过两次，来台湾快20年之前。对，我每一次经过臭豆腐的摊子，都觉得我是不是不小心踩到狗大便了？蝎子，所以你不喜欢那个味道？我非常不喜欢这个。结果你知道吗？我上个礼拜在台南有一个叫花园夜市，现在有一个新产品，就是热狗，臭豆腐口味的热狗。哎呦，臭豆腐口味的热狗。对对，就一条他烤，然后给阿福吃。哦，其实那个我有去拍过，因为他那个臭豆腐先炸过，他是切小块小块的才包进去，炸过之后再去炒，所以它很吸那个汁。然后你包在那个香肠里面咬下去啊，那个黑猪肉已经很甜了，然后那个臭豆腐的汁又炸出来。去那边一定要吃。你还讲，我刚看阿福咽两次口水。我觉得真的你们美国人，你们就是没有口福嘛，对不对？就是没有做吃汉堡吃热狗，对不对？比如内脏也不吃，猪脚也不吃，比较好吃的东西你们都不懂，对不对？其实我是来台湾，我的老婆是非常懂得吃嘛，所以她什么都带我吃过。那我刚才我还没有认识她，我是跟一个开计程车的人就是住在一起，跟她交往，对不对？她没得交往，也蛮帅的。然后她也每天晚上她下班了，我说哎，我带你去看那边有新的东西。我反正我几乎我什么都有吃过嘛。但是我刚刚为什么选你的？不好意思，我刚刚选，因为我进来的时候我就看到那边你带来的鸡肉，可以讲吗？可以可以，就这很好吃，我是很喜欢的。但是我看到那个鸡的头跟那两个鸡爪，这是我们德国人不会吃。我们在德国买到鸡，它就是已经没有头跟去掉了跟对。然后我一看到，我就想到我第一次我认识我老婆，她帮我做菜嘛，第一次她请我到她家，然后弄得很浪漫嘛，然后 table 那个 setting 都弄得很好，用葡萄酒，然后放两个蜡烛，就是非常非常的浪漫。然后她还问我要吃什么，我说我喜欢吃那个鸡。那个咖喱鸡，然后他就帮我弄咖喱鸡，然后那锅子放在桌子上面，然后坐在那边，葡萄酒倒好了，音乐也开了，然后就是哦，开始有个浪漫的晚餐。他一把那个盖子打开，我看到就是，然后我马上就。好笑！我说拜托，那怎么了？我说拜托，你把它拿掉了。所以，我刚刚看到这个，我就想到这啊，
另外一个我没有新鲜就是法米，你选哈尼哦、喔，我选哈尼，哈尼开餐厅的，我知道啊，就是因为他开餐厅，我就选他，因为大家就说哦，哈尼的餐厅好好吃，想说来试餐一下，其实也还好了，真的。说实话，就是我不喜欢吃韩国料理，所以只要是泡菜或者 kimchi 所有的东西就，他那边没有。那边没有，嗯、你不会特别想要去吃。你常常吃的韩国菜，那个头发颜色会变。对啊，泡菜怎么办？就是因为你不喜欢韩国料理，所以你就觉得韩你不会吃。对。哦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不公平。我觉得没什么道理的感觉。对啊。其实我觉得我会选法明。明确名字的选择，因为其实法明的个性我认识他蛮久嘛，他的个性是哦，如果我们吃东西，法明这个你觉得好吃吗？他就说好吃好吃。法明今天那道菜你觉得怎么样？没什么主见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可能他带来的东西也是，可能他觉得随便选一个一下，随便选的，对，假装说哦很好吃很好吃，但是我们觉得到底干嘛选这种东西？而且我们亚洲人，我觉得吃的口味差不多，什么中国、泰国、日本都差不多，嗯，但是美国的话，那个 M 开头的那个汉堡，那我也喜欢吃那个宵夜。然后德国，猪脚，猪脚，韩国也吃猪脚，而且阿富蛮会挑东西。对对，阿富香肠好吃。啊，对，阿富香肠好吃。小吃，你学坏了，小吃。我老婆，你不要没吃。阿富的香肠你吃过？他弟弟的也好吃。他跟他弟弟的香肠你吃过？那是你们改过第二间了还是？我弟弟在台湾真的会做德国香肠。对，你看，弟弟做的香肠。对，好吃，真的。下次我试试看。可是阿福，你 no no。刚才大家对阿福跟法明没有信心哈，为了这次节目，他们就出了外景。你知道这边是一家很有名的凉面店，有吗？对，我一家喝到一半肚子饿，我们都是来这边吃，然后现在变成这一派全部都是吃宵夜的。哎，你说对啊，我这边就是从夜店就是晚之后，我就会去吃那家。哎，还有海鲜呢，这个是新开的，而且是写真情跟我们讲，我们这次来，我们一定要来吃这一家的，来。我不会太晚，老婆了，老婆了，12点要回家，不会太晚回家。对，我知道。我是我老婆，是我老婆，当然是你老婆，每一次都是你老婆。我知道，她叫我12点回家。那你赶快回家，我自己吃没关系。下午。啊，他们比没一点，你跟他讲，你不喂，现在不方便讲话，我等一下，我等一下，你要跟阿婆讲话。好，喂，老婆，哎，我也想你哦。对，我没有，我现在不方便用讲话，法明在我后面嘛。等下不是，我们不是出去玩啊，我们在赚钱，我们很辛苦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是来一家鞋子行，说我们一定要来，说不来不行，好不好？好，原谅他一下，他跟我在一起，你可以不用担心。好不好？好，我也爱你啊！杨法明，我们现在出外景，你在干嘛？早知道推荐宵夜，就不带你出来放风了。话说，这家位在市民大道基隆路口的宵夜一条街，可是咱们主持人哲青哥的私房景点。这条街从饮料店、凉面、卤味、海鲜炭烤，什么都有。越晚还越多人呢，而且旁边的饮料摊卖的可是泰式茶饮，还有外送服务哦。你们两个快点都试试看吧。哎，这边就是好像是谢志庆的老婆推荐的那个泰国的那个，就是卖饮料的那间店。因为他好像说那个这边的老板长得非常帅，你觉得是什么意思吗？老板很帅，那饮料好不好喝重点。
老板很帅，啊，老婆喜欢帅的老板，我们看一下老板真的帅不帅？哇，帅啊！你看，哇，帅，帅到爆！你泰国人都那么帅，哎，小吃有没有在这边？有没有？大部分的泰国人。所以，你我们要喝什么？那要哎，你们有推荐你们的奶茶吗？泰式奶茶，泰式奶茶。好，我要一杯。好。我要泰式 ice coffee 哈。好，那我们的咖啡是泰式咖啡加炼乳，还有奶粉做的。OK。一般的咖啡比较。好好好，我们在隔壁那边吃海鲜，你们可以送过去吗？哇、哦，你看，不只是帅，还有服务非常好。哇、哦，你看，好漂亮、哦。哎，你要哪一个？哇，要吃虾子。问题是我没有带我的刀子跟我的叉子呢。来，不要跟我说，来我教你。啊！哇，用火！哎，会不会有等一下用，就是会不会喷到我的鼻血？那个要吃它的头脑，要变聪明啊！里面不是大便吗？嗯。啊？你的头脑里面也是大便吗？那哎，那我的部分给你吃，要不要？来。你是来聊天还是吃东西？那你吃这个啊，这个我来吃。还是吃这个？这是法国人，不敢吃。你真的是没有用，带你去这么好吃的地方，你都真的。Sorry， 我比较皮皮一点呢。你没有头部啊？你看我，嗯，好吃，好吃，还不错。嗯，而且不能说不好吃，因为徐志清常常来这边，刚刚老板说。哦，你们老板常常来这边，所以好好吃啊，很好吃，好好吃啊，真的。还有刚刚隔壁，其实听老婆喜欢那个帅老板送过来了，好好喝，而且好帅啊，对不对？好帅，有听过帅吗？没有。好嘞嘞，就你的法名最帅，你们两个赶快吃一吃，我们还有下一摊要赶场嘞。你看，每次拍外景是不是都是来试验夜市？对啊，对啊，每次都一样。连今天连拍小夜也是到试验夜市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这边夜市打烊之后更精彩的才会出来。你为什么就是？你看，打烊的就是之后才叫我过来。因为现在你看几点？1:30，1:30，还有那么多人在排队。你看，一堆外炒。看一看，你看羊肉，要不要吃？感觉你不错啊，不错哦。Nice。你看这么多人，一定很好吃。哎，不是，他家里还有一家吗？前面还有一家，我们再去看。大家都知道，士林夜市又大又热闹，可是很少人知道。过了晚上12点，所有店家打烊后，会出现两家有名的深夜热炒摊。老板通常连炉子都还没有开火，客人就已经自己抢好位置，等着吃宵夜了哟。听说这边的宫保鸡丁非常有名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哎，脆脆的，不错，然后是虾虾，来。台湾的那个小夜文化真的是很棒。现在那个时候，你看现在2点，2点，对啊，还有那么多人在那边吃，对啊，真的很棒。就像我说，就是人家就是不用做很复杂，只要就是做简单又好吃，然后就非常成功。不便宜啊，那个一盘才100多块。哎，哦，来了，哎。你们两个呢去介绍这么厉害的宵夜，可是我们的来宾们也有准备很棒的哦。是我刚刚看他们吃的那个宵夜，感觉是很好吃，那快炒，那个火候啊，那个色调都不错。是，可是呢，我觉得光是那样单吃，又没有一点点的淀粉，实在是感觉太咸，没有饱足感。所以呢，要有一点点饱足感的话呢，我就推荐这个韭菜盒子。韭菜盒子，万岁！对，这个韭菜盒子在正义国宅那边哈，就忠孝东路正义国宅那边。我知道。它那个江苏式的韭菜盒子外面是不油的，是烙的。我们平常对干烙的，聪明。对。我们平常吃的韭菜盒子外面都油油的，但它这个就有点像印度饼的感觉，它外面干干爽爽。所以呢，你不会吃太多的油，然后里面放一点韭菜，一点点粉丝，然后一点点豆腐，所以说你有饱足感，然后呢，里面那个韭菜的香气呢，也觉得蛮过瘾的。
好吃，但是不跟你一样的。你的牙齿上呀？过来这样。嗯，你不觉得这个吃起来有点像墨西哥那种口袋饼的感觉？对，有一堆都是干酪的饼。对，好吃好吃。哎，宝宝吃到有没有觉得思乡的感觉？还是有回家的味道了。哎呀。我想看你吃的习惯这种东西吗？好棒，因为那个虾米的味道也很棒。有九皇椒有吃出来咯。好，那下一位要问一下少廷，就是在那种最传统的市场里面，他们会有那种可能白斩或是甘蔗的那种烟熏鸡。对，甘蔗鸡好好吃。老师，你闻这个烟熏甘蔗烟熏，哇，好香，香惨了！你闻，你闻，你闻。哎，超香的，所以这个肉的颜色多漂亮，这个是吗？这是在传统市场，你闻，你闻，你闻，市场啊，对，好香嘛，这个有厉害。你看我手上这一块哦，它就是那个皮跟肉中间有那个透明的地方，有那个洞，那都是洞啊，那个肉汁的洞在里面。然后那个鸡肉要够冷的，你们吃鸡头，把鸡头分到那里，是不是？哦，拜托你。这好强啊！好棒！你在讲话吗？你在讲话？不是，求求你告诉我在哪个市场？他白天是在那个江南市场，江南呐，对，江南市场。然后下午到傍晚，他在阳光街那边有一个黄昏市场，就是这两个时间。然后他除了有卖这个鸡翅，如果有吃辣，一定要吃他的那个小鱼干辣椒。哇，他那个小鱼干，然后搭一点那个辣椒，辣椒，他们自己炒的。他们除了有卖就是这个鸡肉之外，他们小菜也都非常厉害。老师有吃辣吗？然后这一个呢，少廷带来的鸡真的是很厉害，大家都说好吃，对不对？好吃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讲的是宵夜哦，哎，要黄昏买了，要放到半夜来吃，是不是？因为这个鸡你去冰过之后，它那个肉冻就会更 Q 更滑，所以放到晚上刚刚好。一定啊，而且你晚上这样吃清爽，你又不会觉得有负担。嗯，吃这么多肉没有负担？没有负担，一点都没有啊，言不由衷。我们就吃宵夜就是没有羞耻心。好，没有关系，今天大家都放下了，因为陈心他这个鸡肉选得很好。不是那一种超肥超油的，不是，所以它那个熏烤的时间又刚刚好，所以它这个鸡肉不会有太多的油，可是还是有油香气。是，尤其你舍不得放下，是不是？好吃，好多。我说脏话的时候，所以这个鸡肉厉害，对不对？太厉害，好哈。嗯，接下来请客帆哥来介绍了。是，好，我来介绍就是跟我家住的最近的一家。啊，你不知道吃什么时候宵夜的时候，就是我正在想谁会带这个那么令人。法子的东西，法子这20年来，我们每一次做宵夜，不管任何大小节目，都有这一道了。Always， 而且连聊夜店话题都有这一道。对啊，像我最近就是半夜都在录音，然后录到那种6点没有什么，就走出去就吃这个，然后喝个贡丸汤。我觉得一份加大的，再加一个3合1的那个这样子的 set。不会到太饱，而且就刚刚好。3合1是什么？贡丸，然后蛋花、味噌吗？蛋花、味噌、贡丸，这三种的组合。当然了，我们提到了三位来宾介绍之后呢，我们新住民哦，他也要推荐哦。好，首先呢，刚刚大家众望所归，认为宝宝很会吃嘛。对，我们听看他介绍什么。我比较推荐这一碗汤，汤这个叫四神汤，就是在双连捷运站跟中山捷运站的那个地方。是啊，那有一家有那个肠子小肠，然后里面还有白白的，应该有啊，应该有吧？有，没有现在？我帮你们准备，你们没有人要喝。继续，喝了美白的，对，会美白吗？真的会美白，艺人的时候，我已经过白了，我过白了。对，然后我就好像就整个吓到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觉得这个，而且它的名字很特殊，叫四神汤。然后它这里面有一个独家的，然后是配这个。啊，我的妈呀！这叫粽子，那个肉粽。我好失望耶！我跟你讲，为什么会这样？真的，我觉得还不错，但是他淋了这个酱，我就没有很爱。就是四神汤里面都是好东西啊，除了叶子，没有人要莲子，还有莲子吧？其实。台湾的那个宵夜其实每一个都很好吃，但我觉得这个是我在内地没有吃过的。我觉得你看宝宝拿出来的，今天台湾菜没有人要赏脸，因为我喜欢豆酱，但是不喜欢上面的酱。好不好？我给你，我回给你，好不好？这个酱有很不好吗？怎么会这样？太失望了，姐。
希望可以。介绍到哪里了？好，接下来那个鸡再给我一次。那个鸡肉啊，真的真的。好，我们要被投你失败了。来，下一个是 Yuki 的吗？哦，咸酥鸡。哎，你喜欢咸酥鸡哦？我就是。我刚来台湾变胖是都是他害的。嗯，这个不是鱿鱼吗？还有还有地瓜，地瓜加梅子粉的地瓜，因为日本没有这种东西。还有是那个什么无骨的咸猪鸡，对，不用吐骨头啊，我就觉得很喜欢去骨。所以我因为我觉得是配啤酒的话就超好吃，因为日本很喜欢啤酒嘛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卖去日本的话一定很。就是很多人会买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日本没有咸酥鸡的店。就是这个小叶是非常非常配那个德国的小叶。其实我们德国的小叶也是很简单的，我们就冰箱打开，然后我们这是一体的，所以你要罐打开，然后喝下去，然后就很好睡，很厉害。然后配这个，这两个配。真的是超下完美的，超级配的。对，讲到啤酒，然后再加上我们刚刚配的这些，已经是天堂了。后面会不会再更厉害？可另外你有带那个阿福，你有带那个？我是说啤酒，因为我们出去，我们都是喝啤酒，我比较不会喝烈酒，我都是喝啤酒，但是就是大量。那你喝很多啤酒，你的胃会不会很酸？嗯，那酸了要回家之前，就是需要一点油腻的东西。嗯，所以我最爱的是在巴德路靠近复兴北路那边有一家。很老很老的一家牛肉面，然后就是它的哦，真的是很棒。它的牛肉又嫩，然后汤就是油油的，就好好吃。然后它旁边还要配那个油，因为那个时候你的胃最需要的就是油。对，你就让大的糖水，然后把它咬进去，然后就要喝下去，然后哦很舒服，然后再配个那个花干，就是两份花干。对对对，那这一家以前是我老婆帮我介绍的。那后来我就很聪明嘛，所以我每次回家之前，然后喝醉了，我就先去那边吃，然后我再打包一份，嗯，带回家。老婆本来要骂我，说你干嘛那么晚回来？是因为我去帮你买面。哎呦，然后他又抱抱亲亲，搞不好。抱抱亲亲。这个牛肉面，他要再配一样东西。阿福不晓得酸菜，不知道还是从来没有注意，不是吃他的牛肉面少了那个牛肠啊。就不是行家喽。哎呦，他们的牛肠好像淋上香油。牛肠要能敢卖的话，他一定处理得很干净，新鲜，对，新鲜。所以我说的哪一家他有卖吗？他有，有。那我不知道啊。那我老婆我要怪她介绍到一半了。可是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每个国家都有他自己的这个宵夜。我想说你喜欢台湾的嘛，对不对？嗯，蛮喜欢的。那因为美国的宵夜到底是什么样子？美国的宵夜是很简单的，嗯，大部分的都是冰冻的，我们买回家用。嗯，对，就像这个是美国宵夜的排行榜。其实 pizza roll 也很好吃，可是平常是冰冻的，你就带回家自己烤或者放微波炉。第二个，这个不是我，就是美国人很爱 gummy bear， 那算宵夜吗？是德国人介绍给美国的。哎呦，然后第三是 popcorn， 爆米花。对，第四就是 frozen pizza。嗯，对。要吃没？我们都快打住，快休息啦！对对对对对，哇，没意思，睡觉了。真的不想吃啊！啊，第五个是 nacho cheese， 哦，蛮好吃的。他只会用这个，蛮好吃的呀。很好吃啊，法名呢？讲完了。哦，对，这是一般的罐头。嗯，这是那个番茄。番茄？番茄汤？不是番茄，番茄酱哦。然后里面呢，就会加这个 A B C 的面。哈。主要的是说，就是因为如果有小朋友的话，就是还可以跟他念 A B C， 你知道吗？这是什么？什么 letter？ 是什么？你知道我看了我都不想吃。这个时候赤神汤变成极品，你还可以念 A B C 啊？这是很可怜的味道，对吗？很可怜的味道。我睡下去也很想骂脏话。这就是小孩子的味道啊。小朋友可能觉得 OK 啦。对啊，好了，你儿子觉得 OK 就好了啦，哈。我今天 Yuki 要介绍的是什么？今天带来的是烤饭团，因为日本宵夜的时候都会吃那一些烤饭团，不然就是炒包饭之类比较简单的，因为没有那种夜市啊。我们烤饭团是因为。
就是加这种酱油跟芝麻跟盐巴跟还有什么味淋跟高汤粉，加在里面跟饭，就是拌好，对，拌好之后就用烤箱去烤，不然就是没有烤箱的话，可以用平底锅放一点点芝麻油去煎一下。因为我们日本是会把这个烤之后用那个保鲜膜包起来放在冷冻库，这样子什么时候都可以随时拿出来，就是用微波炉一下子就可以吃。有可能是你自己做的？对，早上六点起来的哦。哇，比法明那个好太多了吧？我也是自己做的。来，你可以蘸法明的 sauce， 就酱油拌饭，然后贴糊了。哎，不过宝宝这样讲，好像真的是这样。对啊，好，你喜欢吗？我觉得还不错，还不错。真的法明的后面，你要说好吃。Alex， 我们因为不知道你会喜欢什么口味，你今天有没有特别的？觉得哪一个很好？这是汤也没喝呢，弄的还不错的 ，Yuki 的还不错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很喜欢。是，还有你的面也非常，那个凉面嘛。对啊，是因为我很喜欢，我们俄罗斯的人很喜欢比较重的味道啊。刚介绍的呢是，就我们看到的这一些新人介绍的，另外有一个人要介绍了，必须要透过 VCR 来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 Honey， 今天我想要介绍我常常吃的宵夜，怎么做给你们介绍一下。先不用装水了，把这边这个加热，然后加一点的油，一点点，然后这边可以加简单的材料，葱、洋葱、火锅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加什么黄豆呀、泡菜都可以。听到这个声音吗？咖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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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最后辣椒粉。啊，然后先这个炒一炒，帅气的。泡面的时候，煮泡面的时候最重要的是水的量，一定要550公克。然后已经我们材料炒了，所以这个泡面的粉全部加进去的话可能太咸，所以大概1/2放进去就好。这个泡面直接放着太久，这个面可能不会那么 QQ， 所以差不多软软的时候一定要让它一直吹空气，让它呼吸，这样的话面更 QQ。噠噠，啊，一般泡面看不到。哇，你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他两个一个，阿福好不好吃啊？哪一个？这个我觉得还不用吃，已经辣到我们那时候，我们那个进来的时候，那个门一打开，进来呼吸的时候，哈哈哈哈哈！里面都是辣味啊。现场呢，哈尼已经帮我们煮好了，真的，一模一样的做法，对不对？对，做法是一模一样的。因为其实韩国人很爱吃泡面，但是每天吃泡面的话可能会腻，所以我们常常有不同的花样做法可以吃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哦，好，韩国只有这种泡面而已吗？其实韩国有很多种类。我一直以为，就因为我怎么看，不管是电影还是电视，大家去买是买这个回来。今天我带来了另外一个。哦，有诚意哦，有诚意。对，我先让你们吃看看这个味道。好，你是去染头发送锅子吗？我很用心，为了今天的节目，下去绿色的锅子，竟然它的颜色是一样的。来，加料就好了。等一下再吃吧。哦，大的小师就喜欢了。先炒再。
再泡，有它，香味不一样，更辣。我觉得比平常用泡的还辣。哦，可以的，没关系。它没有特别加辣椒哎，辣很多哎，但没那么咸，真的太辣了。会辣。老师喜欢吗？辣，但是没有味道。是神经病吗？辣的这样，超辣，太辣。它那个是很辣，但是辣要有香味。嗯，哦，要香味，对不对？我认为，因为它用油先炒过，爆香那个辣椒哈，所以你们会觉得它很辣。其实辣椒不是只有香，它也有甜味。嗯，然后它里面还加了那个黄豆芽。嗯，他买的那个黄豆芽又很鲜脆，所以我觉得那个黄豆芽用油爆过以后，黄豆芽的香味跟甜味出来了。嗯，所以他这个汤我觉得是有鲜味的，而且他的那个泡菜里面带一点点酸味，所以这个面还蛮开胃的。我不会觉得它太辣，不会觉得它太辣，对不对？是，我觉得我吃完变性感了，因为那嘴唇嘟起来了。好，您现在在准备的是另外一个泡面。Thank you。另外一个韩式泡面。嗯。这个我们小的时候常常会吃，如果我们去那个网咖，都一定会学生跟大家都会网咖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这个味道很熟悉哎，很熟悉，像统一鲜虾面、来客那一种，对，可以啊，点去啊，就是啊，就是一样的味道，真的，韩国也有这么不辣的口味哦，对，有，因为这个是完全不会辣，因为这里面有蛋。四方形的蛋，但是那个泡水的话，它会散开，对，所以那个蛋跟还有我们会加有一点韩国的麻油在里面，所以不会太辣。我们下一位呢，是 Yuki。Yuki， 今天我要介绍日本的特别的吃法，是好吃的泡面，就是日本现在有流行，我们有发现要加泡面里面加芝麻油，加芝麻油，我们有统计，在网络上有统计。大家都是喜欢吃泡面的时候要加什么东西？结果是第一名是芝麻油，所以我今天想要带试试看，挑战看看，试试看。我虽然我没，我还没，所以你在家里没有试过，我也还没。我觉得日本人不管吃拉面还是吃泡面，感觉都好像要加很多的油，应该刚刚好。他们拉面不是还要特别再要求加多一点猪油吗？对。啊，很香，真的，那是油香哦，那是油香。我觉得是日本的，好吃。宝宝，你可以不要这样子一针见血吗？好惊喜！什么？没有，没有，对，日本要这样。这个味道也很像我们的随缘。我觉得这个一定很好吃。没有那个，现在那个台湾烟酒有做一个啊，油鸡面，就是这个味道，就是这个味道。它因为它有一小包的那个。那你不用麻烦自己再另外一罐麻油，你去买那个就好啦。现在日本很流行是盐巴口味的泡面里面加草莓的果酱。草莓的果酱。我有朋友留下这种事情。老师的脸都皱起来。听说超好吃的，那我现在是第二个泡面，而且比较特别是，如果有泡面，但是你突然想吃干面，对不对？你就正常泡，泡之后把这个热水要倒出来。对。那倒出来的时候，还是说把面拿出来也可以。那我现在是觉得这个地球人都知道。对对对。好。接下来要酱怎么样？那现在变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刚刚泡的时候，我全部的料都还没放进去。对。是要吃的时候要把全部的那个料粉，料袋。放进去。又可以，你知道市面上有卖干面。八分满就好了。好，加八分的料就好。严格讲，这两种吃法都输。我们刚吃到那两碗，差那个哈尼的差远。哦，简单很多。我记得以前韩国泡面还没进来的时候，日本泡面那种圆，尤其是圆圆的那种杯面，赢过我们的很多。啊，对。但这几年我们的进步很强，把米整碗都吃掉了。不是啊，就是因为这个不辣，我可以接受。不辣你可以接受？对啊。好，没有太辣。好，我觉得哈尼那个煮泡面的功夫最棒，可是 Yuki 买来的这个泡面，它的面条的面体最爽口，对，而且它的面条很有嚼劲，嗯，这面好吃。然后你们都不吃哦，他们都不想吃。发明啊？为什么？给发明。发明跟我们口味不一样。发明要是小朋友的，嗯，试试看。小朋友，还有小朋友的口味是喜欢吃，所以你为什么不喜欢吃泡面，小师？
我这个 OK， 我们俩把这个吃的，可是那个你的好吃，辣的好吃。对，吃完了可以讲实话吗？请说。这是什么烂东西啊？说实在的，你不特别讲说你刚刚加了一个生蛋黄的话，我其实感觉不太出来什么东西。是什么料理包坏了的感觉？而且你刚包了半天，你为什么不直接买干面的泡面呢？我哭了，我哭了。我觉得你就停在饭团那一集就可以了。很特别的，我今天应该要带那个草莓果酱来才对。你把所有的力气都花在六点起床做饭团。你如果真的带了草莓果酱，再加到泡面里，你那个就会干掉法明的那个面。Alex， 你带的是哪一个？牛肉，和蘑菇的口味。哦，蘑菇。印尼在俄罗斯吃，蛮多的人就会吃这个。哦，比如说我在台湾，不常吃泡面，所以我觉得我比较喜欢吃肉。在台湾的泡面或是俄罗斯的泡面，只有肉的味道，没有什么真的肉，所以我不太喜欢吃。可是你们吃看看，调味肉料，对。所以我们现在哈尼在分的这一碗是加一点汤，对，这个是蘑菇的。嗨，来加一点汤。这里有油，还有那个什么，苏花鸡的，好吃的。这个是俄罗斯的，俄罗斯的，俄罗斯的。哦，没有吃过俄罗斯的面吧？没有什么特别，应该没有什么特别的口味。少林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刚刚是想骂脏话，现在是不想讲话。胡老师好，对这一集超失望。老师，你今天好委屈，完全一点什么味道都没有啊！你是忘了加调味料的？对，我又哪里弄错了？都有加，都有加了，都加了，为什么没有味道？你们来尝尝看，真的没有味道。自己吃，你自己吃着吃看看哈。难怪我们都没有吃过，怪怪的，我十年都没吃过，都不会进口那个，十年没吃过。难怪台湾没有买不到，对，没有进口。我非常确定俄罗斯没有泡面这个产业。不是，我感觉我们泡面好强哦，真的。好来，好，你要上第二碗，来请请。这也是俄罗斯的，对，牛肉，牛肉说不定味道比较牛肉口味没有肉，对，是有味道，对，但是是不是真的有味道？我牛肉的汤看起来颜色比较深，啊，吃起来跟刚才那一包一样。可还可以，咋样？怎么办呀？会哭了。Yuki， 你刚刚那个加了蛋的变得好好吃哦。这有什么东西啊？老师现在已经石化了。第一次有产品是做到那个浮潜无法讲评的。其实我们真的只是给大家做热身准备，因为我们真正好的摆在最后面。天哪，好期待呀！应该不会再比俄罗斯的差了吧？我觉得不管再怎么难吃的东西，把你都全部吃掉了。所以你们说你们不会吃东西吗？我不相信。马明好奇怪，刚刚第一个那个拉面那个最好吃，他假吃，对，后面的全喝光，你就不喜欢太辣，对。哎呦，所以它没有辣都可以吃哦，就可以吃。我最喜欢的就是 Yuki 那个。哎呦，最后一个，我的宝宝的，真的，你想要先走哪一个？哪一个味道比较淡？对，那个过桥米线，它是做成这种泡面式的，蛮香哎。对，可以。因为我刚刚一直想到那个蘑菇的味道，我还停在。俄罗斯还蛮有名的，这个还蛮出名的、喔、然后我另外带的是也是台湾没有的，它是粉酸辣粉，它也是经过那种烘烤，然后变成这种酸辣粉，有一点忐忑。不要这样，已经吃到怕了，对不对？已经有点受伤了。为什么完全没有咸的味道？和我们调理包都有加哦，对，每一包都有加，但没有咸的味道，完全不。我也是第一次吃，尝尝看。啊，你第一次吃是？那你敢尝来啊？你点那么好听，想了一堆，完全不咸哎。啊，等一下，宝宝，你吃完了觉得怎么样？觉得怎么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你要不要说声对不起？不要说话。
等一下，来了，可以真的有一点盐，但是对，怎么不够咸呢？没有咸，不是不够咸。好，那我们介绍下一个。那个时候去深圳录影啊，我就看别人，他们当地人有吃酸辣粉，然后我吃了一口之后，我就去那个便利商店买了一堆回去。应该是它，那个很好吃，哦這個、超好吃。如果刚刚那没味道的话，这个可能会冲上天。这是重口味的，对对对。嗯，所以少廷那时候喜欢吗？这个我也是，那时候我非常喜欢，因为那个时候在台湾还吃不太到那个现煮的那种酸辣粉，但现在已经有了啦。嗯，其实宝宝刚刚那个米线并不是不好吃，对，只是没有。老师你醒了？不是，他那个米线比较适合用水煮的，用小锅煮的，因为他那个米线要比较高温，去烫它。它光是那样冲的话不行，它那个米线没办法软，不然水就要沸腾哈。对啊，这个感觉很厉害，我要拿大碗的哦。有没有熟？这个一定要熟，有这泡很久了，这应该闻就好酸的味道。对，就是它，就是它，真的是吗？真的啊！哦，这好麻辣的感觉哦，麻辣哈，好，想下次再叫那个麻香有出来，是，来快这个，那胡老师吃了，好的捧场一下，还不错，哎，泡出来的有这个水准，我觉得厉害了，是，而且面条好吃，好吃哦，没有，只要先吃俄罗斯的。喝吃什么都好吃。没有，我这里面那个酸麻辣全部都有色香味味道。对，这个不错，这个真的好吃。好，最后我要问三位来宾，你们今天吃到那么多的泡面，谁的最难吃呢？谁最难吃？只能选一个吗？只能选一个，我可以选两个吗？可以，就是俄罗斯那两包。那最好吃的呢？当然是哈尼的。哈尼的，但是你还是有渣啦。对，我的第一名是宝宝的酸辣粉，是有的时候真的太爱了，我囤了好多。我觉得第一名当然是非哈尼莫属哦，因为他刚刚有先用油去爆香过，那个多一分这个手艺，给你感觉你不是吃那种素食面的感觉。哦，就是因为你先吃了韩人面，接下来吃什么都不对。所以今天说起来，他们也很不幸了。啊，在你后面就是不幸了哈。真的。好，今天谢谢大家分享哦，谢谢，谢谢韩人，谢谢，谢大家。快来帮我们按赞，加订阅，拜托拜托，拜托拜托，拜托拜托。